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36首《塞下曲·其一》，王昌龄著。塞下曲二首，王昌龄。祥林双溪干，不过萧关德，出塞休入塞，此去黄老出。将来有兵去，该养些钱路，木下有险地，金瓜激流。1. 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